们就先从这个大家最关心，也是大家最好奇的四人座。对，台湾现在这一代要卖500万的这个四人座是到底是怎么一回事？好的，那因为就像小月刚刚前面有提到说，现在在卖这代 LN， 它就是因为是从这个阿法修改过来的嘛，没错。所以说，其实有些地方它试图的要去做出豪华感，但是又有些东西又被限制住。没错。那这一次 LM， 因为大家也都看到 LM 是先发表的，那我们也可以合理推断说，在开发过程中它可能占了比较大的优先权。对。所以说这一次很多地方真的是你觉得说，上一代虽然有，但是这一代它又把它做的这个概念是更完整的。对。我们就先从这个刚刚小月讲的这个，我也是觉得非常认同齁。对，就是大家都知道 LM 四人座车型前面有一块隐私隔屏嘛，啊，隐私隔屏下面有什么？有电视嘛？对，上一代二十几寸的，26寸已经很厉害了。对对对，这一代是几寸？48寸啊，各位，比很多人家里的电视都还大台。对，人家电视还停留在42寸。哎、欸，这真的是很离谱呢！他怎么有办法？为什么？到底为什么要在身上放一个这么大的电视？谁可以告诉我？而且我觉得关键是啊，上一代26寸就算了，他的现在这一代除了整个萤幕变更宽幅，他的边框所用的材质也相对从照片上看起来比上一代质感好很多。是，对，我觉得这个很重要，就是不是我硬生生的就是架一个很大的萤幕在那里，就有点像我们之前常说了嘛，汽车旅馆嘛，还可以转过去浴缸那一面。不是这样子的，对，这一代看起来这个概念是更加的完整。对啊，该有上面那个私密隔屏也有。对对对，还是存在。这个我告诉你啦，各位董娘们，你一定不会买给你老公的。这个后面关起来什么都不知道，老板在做什么都不知道了。对，我现在就很好奇，说到底这个在那个萤幕真的点亮，然后放，比如说放你的影片或我的影片的时候，对，看那个效果应该是很一般。原来我们大家试车都做过一样的事啊，啊不然呢？所以说这个光萤幕部分就已经很惊人了。对，这个然后隐私隔屏一样也在哈。真的。那我们再来要往哪边看？我们要先往上看，还是往侧面？我继续把那个萤幕往下看。好，我们先往下看好了。对对 对, 對，那萤幕往下的话，当然它下面就一样有这个冰箱嘛，中间是一个冰箱，对，然后两侧现在又多了储物柜，对，很大的储物柜。而且你有没有发现到另外一件很有趣的事情是？有一个东西一样，我们在 RZ 上面也看过了，对。然后现在在 LM 上又出现了，我觉得这件事情它大概未来就是 Lexus 的车款应该都。未来都很会玩这件事情是什么？就是那个光雕哦，对对对对对，因为 RZ 在门的饰板上面，对对，是有光雕的嘛，嗯，对，因为这个我在试 RZ 的时候我就讲到，我说在 LS 上面，我们之前有看到可以选那个很浮夸的那些有的没的的饰板，就是类似真的匠人做出来的，对对对对对，然后选那个饰板要50万嘛，对，现在对现在不用，我们现在装几个灯泡给你一样，节省成本，是这样子吗？可以这样讲吗？不是啦，也不是。是这个概念啦，是说，因为我们都知道现在的车绝大多数都有很多的，就是所谓缓冲气氛灯啊，有没有？那当然，我们在上一代阿法上面也有看到，嗯，只是那个东西就变得有点像你讲，就是如果当你今天颜色调的不好的时候，就会有汽车旅馆的感觉。我觉得这应该也不是只有我有这种感觉啦，是因为当你真的如果调了一些很迷幻颜色的时候，那真的是质感上来讲真的是不太行。对，所以他们也很聪明，就是大家现在玩颜色都已经玩到差不多一个极致了，对，64色差不多了，是就开始玩光的变换方式，是 是呈现方式就来点不同，对对对，光雕，对对对对。好会讲光雕，是不 是真的？对啊，我可以去做 PM 了吧？对。然后再来是说，当然同样这个光的这些元素，在它的这个上面一样也有哦。那我们就来讲讲上面。好，因为之前的这个车顶天花板的部分，其实好像我的印象中，之前好像没有什么太多的亮点。对。但是这一次很厉害呢，我觉得这一次它有了这个天花板的部分之后，让它整个后面更有私人飞机的那种感觉。对，因为我觉得关键就除了它的顶的那些控制面板，就真的有那种商务舱甚至头等舱的感觉。对，而且这次的天窗是做一个左右两边开的设定。对对，因为跟 Berlingo 一样，没有，我以为要说跟绿世界一样，哎、欸，暴露年龄，还有人知道绿世界是什么、啊？我也知道顽皮世界。对，因为他做一个左右双开的设定哦，而且他这个设定是真的就是这样设定哦，因为你从
从车外看的话，它同样也是两片。对对，它不是说就是一片，然后去用那个中间那个面板去把它区隔开来。没错，对对对对，所以说这个相对来讲，你觉得这个东西阿法会有吗？我觉得不会。对啊，我觉得它可能是那种大的天窗而已。对啊，對，因为你它在功能面可能不会这么丰富，它的控制面板就会相对比较少。是，但是这样就会多另外一个车体的架构不同的成本。是是没错，但是这个部分的成本会真的到很高吗？又或者是说增加这个成本之后，能够把这个售价再往上堆多少？哦、对对对对 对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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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对，我真的觉得这一代 LM 不会再是这个价格了。对啊，你这样会造成这一代抢购、啊，你去抢也没有用了啊。哦、这个那不是都一直是处在排单的状态，对，一直在排队的状态。对啊，你又要抢也来不及了、啊。所以大家如果这一代排不到，你就赶快直接换下一代。对啊，直接转单到下一代。